家好，我是 Mushroom 金针菇。今天我们继续读一下米小圈上学记一箩筐的快乐。偷玉米的人，6月19日，星期六。今天我向老妈求了好久，她终于同意让我玩电脑游戏了。我只能玩一小会儿，可是我打开电脑，家里就停电了。一会儿功夫都没有完成，好倒霉呀！没有电就玩不了电脑游戏，也看不了动画片，冰箱里的冰激凌也化了，没有电真的无聊死了。老爸却不同意我的说法，他告诉我，他小的时候家里根本买不起电视，也没有空调，电脑就更别说了。可是依旧很开心。天哪，什么都没有，那你们玩什么？我问老爸，老爸滔滔不绝地说起来，我们玩的可多了。弹公子、滚铁环、抽陀螺、争知了、建雪房子，总之好玩的多了去了。对了，还有秋天的时候，我们跑到玉米地里去把玉米偷回来烤着吃，可香了。等一等，老爸，偷玉米？对呀，偷玉米。老爸老实说不可以偷东西的。那好吧，我们从别人的玉米地里把玉米拿回来烤着吃，那不还是偷吗？我问老爸。好吧，你们老师说的对，老爸错了。哈哈哈！看着老爸兴奋的表情，我感觉偷玉米肯定是件特别好玩的事儿。我说，老爸，要不我们今天也去偷玉米吧？这怎么行？你们老师说过不能偷东西的。老爸，就一次，求你了，我猜这件事一定特别好玩。这个，好吧，就一次。老爸爽快地答应了。下午，老爸骑着自行车带我们一起去偷玉米。太好了，我们去偷玉米呢。我们来到郊区的一片玉米地里，这时候我们发现有一个鬼鬼祟祟的农民大叔正在玉米地里摘玉米。我们指着那个人对老爸说，老爸，你看，偷玉米的。老爸问米小圈，那你觉得我们该怎么办？我说，老师说如果遇见小偷要赶快找警察叔叔，可你这里没有警察叔叔。老爸，那你去阻止吧。老爸想了想说，好吧，我们一起去吧，我们抓到贼啦！那个鬼鬼祟祟的农民大叔正准备离开玉米地时，我和老爸冲了上去，住手，把玉米放下。我和老爸抓住了偷玉米的农民大叔，把他按倒在地上。农民大叔大喊道，你们干什么？这是我自己家的地啊！你自己家的地？真的假的呀？我和老爸这次糗大了。老爸连忙向人家赔礼道歉。我们正准备逃走的时候，被农民大叔拦住了。农民大叔说，等一等，你们俩是偷玉米的吧？你怎么知道？看你们这打扮，肯定是城里人，肯定是来玩偷玉米游戏的。不用偷了，这几束玉米送给你了，谢谢谢谢。我和老爸接过玉米，装作自己是偷玉米的人，一溜烟儿跑出玉米地，在玉米地头，老爸留下了足够的钱，哈哈，这可真比电脑好玩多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